维港星岸由长实发展，位于红联道，是由分层住宅和洋房组成的住宅项目。四座分层住宅合共提供约312个单位，每层三伙，实用面积介乎700几至超过1400平方尺，间隔采用三房和四房设计。各座低层提供连平台户，顶层就设有连天台特色户。另外，项目仲提供九座洋房，各楼高三层，实用面积超过2000平方尺，采用四房间隔，均备有私人花园。维港星岸邻近红磡海滨公园，不少分层单位可享维港景色，而洋房就面向会所泳池，花园池景倍添闲适。项目自设会所，提供室外泳池、健身室和儿童天地等设施。交通方面，屋苑前方就有红联道巴士总站和渡轮码头，附近还有港铁红磡站和黄埔站，四通八达。